看似无害的小问题，实际上会严重影响睡眠品质，进而干扰白天的精神与工作表现。巨大的鼾声还可能让枕边人无法入睡，影响夫妻之间的感情，这也是不少人常见的困扰。我觉得影响其实蛮多的，就是长期睡眠品质不好，就半夜会醒来个2次、3次，或是到4次都有可能，就是导致早上起来的精神就会很不好，会影响睡觉。然后对家人啊、枕边人，他们也会整个睡眠，就也2个人都没办法睡，所以大家都很辛苦就对了。他还蛮满意的，之前都会说我打呼很吵啊，都没办法睡觉这样子。非常吵，很有口风，然后很大声。治疗完之后，整体的睡眠品质变得真的很好，因为我几乎每天都是一觉到天亮，然后早上起来精神也都好了非常多，也不会影响到其他枕边人或是其他家人，大家都可以一觉到天亮。打鼾不仅影响睡眠，还可能对健康构成威胁。原因包括有鼻中隔弯曲、鼻息肉和软组织肥大，或下巴后缩等结构问题。随着年龄和体重增加，这些情况会加重。若合并睡眠呼吸中止症，还会导致间歇性缺氧，进而增加心血管疾病和中风的风险。睡眠呼吸障碍最主要还是要判定到底是哪个地方是造成它的原因嘛。所以我们通常最标准讲是睡眠内视镜，去预测这个病人可能是这个地方为主，然后去解决掉成功率才会拉高。只要确定了打呼的地方，当然后来就要选择治疗的方式。那手术是其中一个治疗方式，那双波长雷射就是雷射的一种，也是选项之一。双波长的好处就是它有2个能量的一个波段，一个是切割效果比较强，一个是止血效果比较强，对我们手术当中的时间可以缩短，比较不容易有出血的状况。那术后止痛的效果基本上也不会说无痛，因为你有伤口一定会痛，因为你的伤口如果切割快速就干净，它基本上复原时间本来就会缩短，所以对止痛间接可能就会带来一些好处。只要你判断的地方是对的，那处理这个地方基本上成功率就会高。只是用什么器械得到什么好处，像是止血或者是切割比较快速，缩短手术的时间，或者是病人术后复原的一个时间缩短，都是有好处。进行双波长止鼾雷射治疗前，患者需接受呼吸道断层扫描、头颅数位 X 光、舌肌力测试、居家睡眠检测及睡眠内视镜检查，这会有助于精准找出问题，并制定个人化的治疗方案。呼吸中止主要会分成2种类型一种是阻塞型，一种是中枢型的睡眠呼吸中止。我们有足够的影像数据，内视镜检查就会有一个动态的过程，那医师就会统整出来，去给病人一个建议处置的优先顺序。那当然每个病人他在乎的点不同，有些人觉得打呼的声音对他来讲影响很大，那有些人是觉得呼吸中止让他睡眠品质很差，那我们就可以选择不同的治疗方式来解决病人的问题。陈医师也会有一个习惯，就是病人只要一走进诊间，他问的第一个问题就是你最在意的是什么事情？我们就会针对病人最在意的问题去帮助他做治疗。陈博岳医师提醒，双波长止鼾雷射能快速改善打鼾，但需配合健康的生活习惯，才能确保长期的效果，尤其是体重控制与定期追踪。随着年龄的增长，呼吸道结构可能改变，因此持续观察并调整生活习惯是确保治疗效果的关键。健康医疗网记者林维彤、潘玉桥报道。